别的。好上，别叫了。麻辣没得放。
立信炸鲳鱼又来了。外焦里嫩，这个炸鲳鱼，给姐妹们看一下，一袋是2斤，2斤大概就是15条左右的样子。到家。像这样的，拿出来油炸就好了，其他啥都不需要放。油炸，好吃的很呢。他们家这个皮去年就卖的很好。外焦里嫩。拜拜。土豆泥泥面，好香啊！